是穿着新洋装，在家就被人吓一跳。父亲是人家的双，我们就是白暖掉。哪里也敢穿破，翻山越岭，不敢面对这变化。总是看着老板，我看着人家牺牲，看着自己的马进城来。我下班了就开门，再不等人就下来。Thank you.